英国留学，很多人以为学校会分配宿舍，但事实上大家只能在开放的时候添加住宿偏好，然后等一个随机的 offer， 具有非常大的不确定性，甚至性别国籍都无法保证，并且是严重的供不应求。所以与其等一个完全不确定的校内宿舍，不如主动出击来选择您的梦中情房。自己选房最纠结的大概就是到底该租学生公寓还是社会公寓了。那么这一期就来讲讲社会公寓和学生公寓各有什么特点，以及在租房的过程中要问什么问题和一些容易被忽略的细节。首先，学生公寓是指面向学生提供的，前期价格对学生很友好，离学校也很近，而且一般来说，学生公寓都有专门的管理团队，配备24小时监控和门禁系统，楼型都比较新，装修也比较现代化，很符合现在年轻人的审美，其内部设施也很齐全。除了基本的生活设施外，其他的还有健身房、学习室、影音室等，甚至有的学生公寓还配备麻将室。不得不说，是真的很符合中国留学生的配置啊。那么社会公寓就与国内的普通租房一样，租赁对象有学生也有社会职场人，位置分布在城市的各个区域，房源充足，房型选择多样，里面的设施也比较齐全，比如洗衣机、烘干机、私人阳台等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社会公寓可以养宠物，非常适合一些喜欢养宠物的学生，并且同等价位的学生公寓和社会公寓，社会公寓的房间面积会大一些。在租房的过程中，除了一定要问的钱方面的问题，还应该问一些比较细节的问题，比如支付方式，有些是需要银行跨境付款的，并且可能还需要换汇，而有些是可以通过 APP 直接人民币付款的。对于国内的留学生来说，非常的方便快捷。还有其他问题，比如是否可以更换宿舍，退租冷静期有多久，是否允许转租，转租需要扣押金吗？入住前是否有清洁服务，是否需要交钱等，都可以细节的问一问。另外，租房过程中还有一些容易被忽略的细节。第一，英国的气候偏阴雨，轻微潮湿，如果想要阳光充足的房间，选择朝南或朝东的房间，反之则选择朝北或朝西即可。第二，不要选择临街的房间，噪音会比较大。英国的炸街行为很常见，特别是天气热的时候，不开窗太热，开窗又太吵。第三，有些社会公寓如果需要自己安装 WiFi， 一定要根据入住时间提前购买和预约，因为有些社会公寓屋内的信号可能不太好，入住时如果没有 WiFi， 那种突然从 5G 变成2G 的落差感也是很让人痛苦的。最后，确定了心仪的公寓之后，一定要安排一次视频看房并做好记录，可以找中介，也可以找英国本地的朋友，亲眼看一看房子的真实情况，也给自己一个保障。好了，今天就介绍到这里了，更多干货知识还在持续更新中，赶快点赞收藏，关注起来吧。